哦，哎呦！今天的改变，他这里。运走球，运走球，再来。太高了。陈远，太随便了。没事没事，他自己手到，自己手到。哦shit！需要底线的给他就好了，断热线。好球好球好球！后面快后面快！来好！再来！他们稳一点，没事。不用这样了。慢慢。追到，篮板。没事，好球在。我哪一个？好球！陈远有机会可以打，有机会，运泽也是。你手真的很长，很出名。运泽，下面运泽下，来了！哎，陈远要他好球，陈远。又多，好球！哎，运泽跟他要，可以打。君佑看下面。没事，又太深了，又太深了。陈远要，陈远。所以我一个啊，没事啊。君佑好球，中君佑说中，好球，没事。来了，哎，君佑，篮板。我靠！输！来，再来！抓起来，退了！没事，好球，再来！
海一个，教他们打断路。不要去开始打，追要，没事。你尽量做传导就好，它里面比较高，进去好球，机会给他们打。中药桥啊！他几中？200中还是？200中，有了进步了。来右左，陈远。好球！好球，追球，谁到？篮板。哦，那么准啊！这要很准哎。还有，粗暴！好球！好球！走一个！跑到！你有上去！好球，慢，走！哎，1！篮板，前面，没事，对，需要给他带，可以。加油！太随便了，来了，3分球。打了不？运走球再来。没事，篮板，好哎！3秒，篮板，抱好，后面要快。去右，不可以这样传。干里面，来了！哎，我10分钟，我不知道怎么。他们应该是。看。走，我前面打一球，
卡位。不要犯规！没事没事，我一个。你看他怎么硬的，他都没上啊。研究。你要时间换这边。我要。我想3次。夹就出来，夹就出来就好。出来我们可以。只要尽力就好。为什么努力我到刚刚？好球啊！好球！好球！加油加油！傻小。完全不一样啊！篮板！篮板！篮板！对。守一个，守一个。对哦，干这样没事。还有15班，就多少这种关系？那台湾完全无动。往后上一卡，往后上一卡。来，有了。哎呀！正常光过去。来，对，快点！篮板，篮板！篮板！卡位！好球！接球，之前。好球！走一个！右边多！sorry。没事啊，给我。
油！在！好球！没事，在。没有吗？篮板！啊喂！两个推。来9球啊，3秒。我们球啊，9球啊。占领。稳住了，稳住好了。这样，从外面杀进来，后卫从外面抽一下。店面拿东西。还有，可以了，来 ，OK， 在。哎呦！你的 IK 学我看。之前啊，放那边。我要不去听啊，按照不过去。好像是听别人有什么战术。我也要听战术。傻没有。卡位哦！因为卡住了。篮板断了。耶！没事，退，没事，好球！先守，来守住！篮板，抓下来，好球！哎，稳了吧？稳了。但是方针太高了，不好。让廷辉打多点。好球！来，在！来守住哦！外线对到就好，他们也不会投。对到就好，他们不会投，他们会切。耶！来5分差！回来了！哎，踢！回来！不要超！好球！
继续。这个已经不动了，在车。啊，够。回来！退了！先退啊！干他妈这样是阻挡的，操你妈！站起来那个，之前那个没有犯规，他就只是当年看我，他前面站着，然后差那么几下而已。没有，他不会。哎，好球啊！他真的不会。要给他压力，他们才不会。继续了！篮板，抓下！哎，时间！修了！3秒。太多了！赶快！歪！篮板！好球，定位！我操！没时间了，没事，好球！可以啊！知道。下半球。情况你 OK 吗 ？OK 的，就打。你 OK 吗？还是你先打？就这样尽力了。谢谢队长，谢谢。所以后卫也要负责抢，不是说里面要抢，里面一定是把人卡住。不要抢，把外面人卡住就好。球在前面了，这么好捡，对不对？还前面一个，还有再捡。还有一点就是那种一样的草到球上一个啊，哪里？有些你在切，其他都没有做，然后也没有做假动作，之前做很好，刚刚传球一个第一拍假动作，然后从第二拍上球，当时传到了，第一节、第二节没传到中间，是这个原因呢，假动作太少，然后突然球，可以吗？无聊。你还可以就投 OK 哦。哎呦，加油！刚继续刚在。看。教练讲，胖子教练，我胖子教练。之前的。好，停岸，再剩下停岸。
右边，进了，火锅，好球！来有了，耶！再来，火锅，回放，好球，好球！跳超高了。他不会，不会啊！篮板，走，有鬼！有啦！哇，没事，好球！没事，停慢！来，他不会，篮板！好球！不会投球啊！开球！我们干一个空。叫！来看光，有了啦！不要犯规！没事，好球！好球！差一点点。有！不要！8秒！哇！好球！走！来了！停岸，沉住啊！停岸！没有啦！没有！出去！哇！敢不会犯？有了啦！篮板，继续抢！没事，回前面对！没有！好球！有了啦！抽起来！进了！他进的话就差2分。他们已经6-50了。进去！等他球起来，他就很强。不可能了，没有啦！右边，来了！好球！停后来了！没事，篮板不会进！框！外线动手不进，赛道。然后他们就上，超准的，进界啦！来了！好球！加手爆！好球！那个犯规就把他甩下去了。别不住！来了！来！没有外线，不会进！篮板！走！卡车！没事！好球！对他们。
我们坦克车上面。篮板篮板！没有没有，注意啦，抓起来抓起来！好，犯规！好球！5-8，多少球？碎啦！稳八。来，进了！拿回来！来！停！走！不可能吧？篮板！好球！想来一个头啊！刚到4分线，拿一个稳的，拿一个头啊！旁边有人拿一个。高一进发光。来，那个暂停，等下球员要回上面。啊，如果没有位置坐，那个不是球员就要离开。就是这样。哎，中锋其实他们很好切，叫人家可以打，他们进攻不要打，对。这样。OP 哦。会包啊，没有人不要动，不然不能传，他们一定会包的。要动啊！这边的。正后面一点，合法，他们已经的话就0分，进的话正1。记得先平手，平手，正1哦。来了啦！好强！篮板！没有。就不要急，追焦。太远。追焦，不需要追焦，你自己慢就好，你自己的节奏。俊姐这里。外面就叫啦！交起来！好了！回去。传了，来了啦！没有传，好球！犯规！碎呀！
教起来，这助攻，传球啊！帅吧！球！好球！好球！来了！没事啊。不用抢了！哇，兄弟，抢到！我操，不可能吧！好球！球！你手看一下。快死掉！白就要传球了，我看出来，你没看出来？你看到了，一颗都看到未来世界。前一球那个他应该犯规了，手那个红被两次，你们全队都没有犯规。觉得可以换就换。不用加了。我要记录。扣了2个分钟。很猛哦，这么强。紧张了！手抱！有！他手部动作跟球差一点，玻璃娃娃是啊。谢谢。来！好球！哎我！这个腰，打得很好切，真的很好切。好球啊！这样以为应该选到是3杆吧？没有看，我看他现在是跑路，200度。跟眼镜有没有刮的灰？看，可以换的。你要眼镜换1.9。有了啦！再来，再守一个。没有。不会切啊，哎，怎么办？走步了吧？没事，不会进啊，不会进。对啦，太高了。来哦！小心！哇！哇塞！怪兽！没事。又强，烧角度。要冷静一点。不要啦，好了，没事。错了，没有啊，错跟死一样。没有。帅
水啊！好，都没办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快快快快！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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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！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这踢到半分。停好，停好！哎，停岸，停岸！好球！6分钟啊，6分。冲到！球球球球！左边啊！走步！来！你也会吹手步啊？我以为你不会吹手步哎。好啦，学长，我还没赢。学长，没事没事，等你右手。来了！来了！还有还有！好球好球好球！我们等下把这个学长拦住了，那学长给我冲上去。没有没意。篮板篮板！来了来了！收起来收起来！没进去没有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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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球！青春的活力，吓死他！年轻真好，好爽哦！哇！然后再洗，先不要紧张，我一定拉你！打完比赛2双就收到是吧？我2分。没有啦。来了！好球啦！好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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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哎呀，抓住他有时候会突然上去撞踩到，不管。喂，他现在很针对你。没关系，没犯规，没犯规，有点针。不要，自己带先，慢，来了。没有啦，没有，好球啦！来，得宝，来。有了！可以！加油！啊，爽！很紧张！有！没有啦！干到扣分了，扣了半打3节，会不会累？他们投不进了。来了，下去！还有！妈的，碰不上去了！不要！不要！学长不要！9号球！没有啦！加错分了，加错。那边哦，那边啊。发什么？别闹场了，弟弟！靠背啊！他拔个车啊！他怎么拔的？
哦。敲下去了啦！刚刚几分？没有啦。不要你在我谁会想要那种自己？先快帮他打，先放下。去地脉乱呐！你去乱对面，不要乱我们啊！我打鸡腿。他不爽就这样的，我们拿去吃那个丹丹。看旁边的。看那果在那里，好像那个三分投进特几分了？还差4分，刚赢7分。不行，我要站出去，等下站出去了没有？来了。有啦，三角都是空的。球，哎，发一个，稳罚，稳罚。魔咒。我要今天都进哦。会啊，2中2啊。有了啦，好球！交哥。剩1分钟，33比27。6分。有啦，拜托啦，呀！没有了啦。追！慢，这1分钟，慢。有了啦！干我也进嘞！没有，浪费时间。你不会进啊？没有。对，可以啦，可以。对啦。交！对啦，该走3个，手3个。因为他里面就好了，三分一定要上去，你一定要位置站到，让他继续2分点亮没关系，不要放多，就算进了没关系，我们只要踩出去3分不给，3分2颗就追到了，2分要3颗，来一个，来1分钟就赢了，33比30。好球！多时间。不要。
了。顺，抓起来！有了！加吧。接球！抓一个！他跟队长讲说，我一定会上去控制，控制到现在没有上去，但他超牛逼。下面快点，带你。对。好球！他们现在放3支，他们现在放3支。球！